完之后，副侧方，对吗？对遥控器。好。另外，你要不要去看一下那个分会有没有问题？分会啊？还是你在忙这个，我去看。你去看吧。遥控器。遥控器在你的左手边呢，那一个。这个嘛，一样的吧？还是？一样的吧？我也不知道。一样的。好。不用啊，就直接连在那里嘛，接在这里嘛，接这里嘛，这里嘛。这怎么画面？就 F 2。看到吗？点啊。We are. Disarm. 然后那第一个电源。好，这个算过。第一个电源，这个。连出来了，连出来了。行，给人家了，先 F 了，先 F 了。你放在地上行吗？不用放那边，那边会出镜的。放这里。对。不是我随便，我连那个微信啊或者预判。We are. 没效。对上。We are. 你也可以用那个按了，主机已经在报警了。你要看一下那个东西有没有。靠着主机坑爹。We are. 老公，要给刘工切一下。还有点延时啊。是。吐血了。我也忘记了。算过了吗？你跟他说一下，你就忘记了。嗯？他找我。他妈的，这到哪里去了？你要在 APP 上有没有显示？那个屏已经显示他在报警了。对。那个 SOS 灯已经在报警了。啊，算过了。你 APP 上有没有显示嘛？快点。有啊，这里不是。不要，你在里面那里有没有？哪个？就是你对的那个什么，对的那个什么，你要在设置里面有没有出现这一？刚才有啊。刚才有啊。啊，有啊。已经有，那就行了嘛。然后这个呢？还要对这个呢？这个啊。嗯。好了，放这里啊。嗯。我已经没停了。不停了。环境有点复杂。这谁呀、那么胖？也不用看他能不能成功呀。 3月半了。好了，就这个好了。可以了。欧了。就解机一下就欧了。不要。啊。